马路上车子全堵在一块，白色轿车被好几台机车包围，骑士们不但用安全帽大力砸向轿车，接着竟然直接爬上引擎盖踹向前挡风玻璃。三全无一路，你搁空空车啦？给报警察啦！啊，给你卡哩！红姓驾驶被骑士们从车上拖出来，红衣骑士拿着安全帽对他狂砸，其他几人则是出脚猛踹，造成红姓驾驶头部擦伤送医。开始砸我的车，我先把我门锁住，就我的副驾驶都没有锁住，就先他们就先把我的挡风玻璃敲破了，然后再把我的车门打开啊，就把我拖下去了。目击民众看不下去，赶紧报警。事发在26号中午12点多，澎湖东卫岔路口，轿车与游客的机车发生擦撞。支持严办，不要再放过，已经好几次了，澎湖人很愤怒。警方赶到现场，马上将几名施暴的游客当场逮捕。不过这些游客的嚣张行为激怒了澎湖人，他们把警局包围住，要讨个公道。当场啊逮捕这个6名市民施暴啊的这个行为人。那全案我们会依刑法150条妨碍秩序罪啊来依法就办。澎湖花火节吸引大批游客，这回却因为行车纠纷，游客当街将人拖出殴打，还毁损车辆，嚣张的行为也难怪让不少澎湖的在地人看不下去。三立新闻温婉瑜、胡家珍澎湖采访。